好，想问一下，就是赖清德他说台北是疫情的开始嘛？那柯文哲说赖清德应该不出12小时会道歉，可是昨天赖清德他面对媒体的询问的时候，他也没有道歉，他没有回应。那你觉得他会道歉吗？那你觉得他应该道歉吗？民进党对于台北市民的不公平对待，或者是羞辱台北市民，也不是第一回。我想陈时中在担任卫福部长的时候，说万华是破口。给高雄的疫苗远比台北多。当时在画疫情地图的时候，也把台北只有9例，跟桃园117例画成同一个颜色。这就是羞辱台北，这就是独后桃园，就是护航跟他同党的郑文灿，心里只有政党利益，没有人民利益。所以我要告诉陈时中部长，台北市民是非常稳健强悍，即便疫情我们都可以坚强度过，但是我们并不健忘。所以，请陈时中部长很明确、直接的表态，你到底认不认同赖清德副总统的说法，而不要怕得罪你之前的长官。不过赖清德这个说法，会觉得是变相的弃城保防吗？真的不需要有这么多政治的算计。其实选举过程就大家好好端出政策牛肉，就政策以及未来施政拨号件去理性讨论。那我觉得今天。过去所作所为，大家都应该来检视，而应该明确的表达你对于这件事情的看法，包括对于赖副总统你这样子指台北市疫情的开始，那陈时中你应该要明确的回应，你到底认不认同这样的说法？陈时中进总成立那一天，其实指挥中心大部分人都有出席。那现在外界就喊说，这个指挥中心应该要解散，不然就像陈时中的第2个进总一样。昨天我参加环南市场的联谊餐会，王必胜指挥官也在现场。现在看到他常常出席很多的活动，而且对选举常常有很多的评论跟看法，感觉他不是很像指挥官，而像陈时中的发言人，甚至把指挥中心当成陈时中的第2个竞选总部。旺旺水神抗菌液，它的成分呢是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，它呢跟病毒作用还原之后呢，它是还原成水的，所以对人体，包含孕妇、对儿童都没有影响。重要的是，它一天用上好几千次、好几百次都没有问题哦。很好奇在哪里买吧？直接上快点购。